相信有很多人对于漂移的理解，来自于专书的那些好莱坞级别漂移神作。但很多人不知道的是，真正让漂移这项运动风靡全世界的，却是一位汽修厂学徒工。他没有565匹的斯巴鲁翼豹 STI， 也没有650匹的福特嘉年华 ST， 更没有1400匹的福特野马。仅凭一台130匹的家用买菜车，就让漂移从精神小伙的地下运动变成了全世界最流行的汽车文化之一。他就是漂移之王土屋圭市。让我们关好车门，系好安全带，开始我们今天的开车之旅。1956年1月，日本长野县的一个小村庄里，一个男婴咕咕坠地，没有满天红光，也没有天地异象。但据当地老一辈人传闻，这小子出生的时候与众不同，他是横着滑出来的。这个连出生都带漂移属性的男孩，就是土屋圭市。长野县是日本著名的滑雪胜地，那里拥有极佳的粉雪雪质以及媲美阿尔卑斯山的自然风光。但那里更出名的却是那些纵横交错、狭窄蜿蜒的山路，日语里叫卡。土屋圭市的家就在著名的对冰卡旁边。这是一条只有 7.5 米宽，拥有184个致命弯道，两边全是悬崖的死亡公路。上世纪60年代末，如果你在午夜2点来到这里，就会看到几十台 Datsun 510、本田 S600 在夜色与悬崖绝壁间急速穿梭。这群在黑夜中出没的幽灵被称为走无。别人家的孩子都是听着摇篮曲长大的，而土屋却是每天伴随着引擎的轰鸣与轮胎的惨叫声入睡。在这种环境长大的土屋，血液里甚至都有了汽油味。然而现实很骨感，作为修车厂的学徒工，土屋口袋比刚洗过的脸还要干净。什么达寸510，什么本田 S600， 他连个轮毂都买不起。直到有一天，这个10几岁的修车仔突发奇想，骑着一辆破摩托车硬生生跑了120公里来到富士赛道。他想亲眼看一看真正的比赛长啥样。也就是在这一天，他的灵魂被彻底击碎了，因为他在看台上看到了正在驾驶日产 Skyline GT2 的高桥国光。高桥国光是何许人也？那是旧时代的暴风之子，50年代末以摩托车出道，1961年就开着本田250在霍根海姆赛道拿下了日本历史上第一个世界摩托车大奖赛冠军。1年后，他挑战世界上最危险的曼岛 TT， 但却遭遇了毁灭性事故，差点连命都没了。躺在病床上，看着自己身上包裹的石膏，高桥开始认真地思考人生。为了这项2轮运动，差点将命都玩没了，是不是有点不太值得？幸运的是，当时的日产看中了高桥在2轮世界里的恐怖统治力，邀请他加入厂队。就这样，他从2轮世界来到了4轮世界，坐进 Skyline GT2 的驾驶舱。不过一上来，他就发现自己上鬼子当了。在那个年代，赛车的动力越来越大，但轮胎却像恐龙时代的产物，抓地力几乎不存在。大多数车手只能选择在弯道里慢进快出，像踩着鸡蛋跳芭蕾一样小心翼翼地控车。不过高桥国光并没有妥协，这个曾在曼岛 TT 与死神面对面的男人，脑回路完全不同，有自己的一套哲学。既然没有抓地力，那索性就不要抓地力。在弯道面前，他非但没有减速，反而像疯子一样把油门狠狠踩进了油箱里，把车头瞄准弯道出口，然后让赛车的4个车轮横向移动，这样就可以在不损失速度的情况下快速过弯。
这就是古早时期的漂移，而高桥也凭借这一手绝活被称为漂移之父。看台上的土屋圭市看着高桥国光用这种不走寻常路的驾驶方式碾压所有对手，轻松取得胜利，下巴被惊得直接砸在了脚面上。车原来还可以这样开。这一刻，他的梦想终于有了具体的形状。他暗下决心，一定要攒钱买车，不仅要学会这一招，还要将这种赛道技巧带回到狭窄危险的对滨桥。有了目标，便有了动力。土屋圭市像打了鸡血一样，开始了疯狂的赚钱之旅。他不仅把修车厂的扳手抡得火星四溅，还一人打多份工，到了晚上还跑去夜店当兼职保镖。关于他的第一台车，在土屋成名之后，他经常在媒体面前吹嘘。想当年，本人的第一台车可是传说中的 Camry GT2。提到这个名字，就得小小的科普一下。当年日产在推出第二代 Skyline 时，拍摄了一系列的电视广告，讲述的是一对情侣肯与玛丽驾驶 Skyline 在北海道自驾游的故事。这条无比浪漫的广告瞬间风靡日本，感动了无数的少男少女。第二代 Skyline 也因此被亲切地称为 Camry。但它的高性能版车型 Camry GT2 就不那么幸运了。推出时刚好赶上当时最严苛的排放法规，只生产了197台便草草收场。也正是因为产量稀少，这台车很快便成为了日本 JDM 收藏界的圣杯。人生中的第一台车就是 JDM 收藏圣杯，这听起来相当哇塞。但据与土屋一起玩车的伙伴私下里爆料，别听那小子胡吹，他的第一台车明明就是一台基础版的 Skyline 2000 GT， 还是二手的。不过别管怎么样，这个汽修厂学徒终于拥有了人生第一台车。拿到车钥匙的土屋圭市并没有像那些精神小伙一样头脑一热直接冲进对滨卡，因为他自己很清楚那条山路的危险与残酷，只要失误一次就得和这个世界永远说拜拜。于是在接下来的整整4年里，土屋像一位苦行僧一样，每个周末当同龄人都去夜店泡妞喝酒时，他却一个人把车开到偏远的乡村，默默地练习。没有观众，也没有精神小妹甜美的喝彩声，只有无数次的刹车、跟直、失控、救车、反打方向。他把每一种极端的控车动作都打磨成了身体的肌肉记忆。4年后，当他重返对滨卡时，长野县的那帮走屋们终于见识到了什么叫做降维打击。无数慕名而来的山路高手只能眼睁睁地看到一台 Skyline 以不可思议的角度入弯，横向滑移，然后消失在前方的弯角，甚至连尾灯都没看清。土屋圭市成了对滨卡无可争议的山路之王。但这条狭窄的山路并不能承载他的所有梦想，他要追随高桥国光的脚步，去真正的赛场证明自己。1977年，21岁的土屋圭市来到了富士新人赛，但现实再一次展现了他的冷酷无情。在这里，没有人在乎你是什么山路之王，还是什么换上超软胎就能打败维斯塔潘的大神，都得自费参赛。因为玩车已经穷得叮当响的土屋，只能买得起二手日产萨米这种最大动力100匹都不到的小车来参加比赛。开过这种车的都知道，它的动力连拉动一头猪都费劲，更别说上场比赛。但也正因如此，土屋反而练就出了一身不依靠动力，仅依靠纯属的控车技巧就能战胜大马力车的独门秘籍。1983年，土屋迎来了自己的第一个赞助商。赞助商给出的条件是，你拿到一个冠军，我就给你买新车。于是土屋就拿了一个冠军。1984年，土屋圭市终于迎来了赞助商兑现承诺的日子。
他拿到了新车丰田卡罗拉 Sprinter Trano。说到这台车，还有一个故事。上世纪80年代，日本汽车进入了一个奇怪的时代，所有车企都在放弃后驱平台，转而去造那些无聊的前驱车。三菱 Mirage、本田思域这些曾经好用又好玩车型，都变成了普普通通的家用车。唯独丰田是个例外，他们采用了双管齐下的策略，在推出第5代卡罗拉 E80 时，把大部分日常车型改为了前驱，但也保留了后驱的 Sprinter Trano。在汽车史上，它还有一个如雷贯耳的名字 AE86。拿到了 AE86 的土屋圭市，就像歌手2026的 Jessie J。赛季一开始就凭借多年练就的精准控车技术，将那些动力更强、技术更先进的赛车按在赛道上疯狂摩擦，拿下了史无前例的6连胜。日产 Nismo 厂队直接破防，向官方公开举报，一个私人车手开着一台 1.6 升的买菜车，将我们这些厂队打得毫无还手之力，这绝不可能，他绝对是作弊了。为了以示公正，赛事裁判在比赛结束后，当着所有人的面，对土屋圭市的 AE86 进行了现场全车大拆解检查。可结果却是，引擎、变速箱、悬挂，每一个零件都完全符合严苛的赛事规则，干净的像刚出厂一样。随后就进入了土屋的个人表演时间。用他自己的话来说，每次比赛大家都知道我会赢，为了不让看台上的观众睡着，便开始在弯道里做更大胆、更夸张的漂移动作。这种在当时极其反传统、观赏性极强的跑法，引起了海啸般的轰动。日本殿堂级汽车杂志 Car Boy 的主编池田在看台上目瞪口呆，他觉得这种把牛顿力学踩在脚下的控车技术，简直不是比赛，而是艺术。于是他在杂志上首次赋予了土屋圭市一个称号——漂移之王。就在土屋圭市在赛道上赢得十分无聊的时候，汽车杂志 Option 的主编稻田大二郎找上了门，说出了一个想法：每天在赛道上漂移多没意思，要不我们把你在山路上漂移的画面拍成录像带拿去贩售吧。两人一拍即合，于是1个月后，一部震惊整个汽车界、被后世奉为漂移圣经的短片 Plaspi 诞生了。这部只有23分钟的短片，记录的是土屋圭市驾驶丰田 AE86 在狭窄、充满发甲弯的对冰卡，以极高的速度进行反打方向、越线、擦着护栏滑移的疯狂漂移的全过程，被公认为世界上第一部真正意义上的地下漂移记录短片。Plaspi 一经发售，便在日本年轻车迷群体中引发了海啸般的轰动，直接卖到脱销。然而，这部短片却让一些人感到不爽。日本汽车联盟当时就气炸了，一位职业赛车手去主动宣扬这种地下非法飙车行为，就相当于夫目前犯一样，完全无法接受。于是 Plaspi 被全面下架，土屋圭市被直接吊销赛车驾照。对于一位车手来说，被吊销赛车驾照就相当于职业生涯的终结。不过 JAF 并不懂年轻人，全面下架 Plaspi 不仅没有彻底遏制它的流行，反而为它加上了竞技光环，在地下世界彻底的火爆了起来。甚至它的盗版复制录像带更是漂洋过海，一路火到了美国。而土屋圭市也没有因为失去赛车驾照而彻底失业。1989年，土屋圭市与田大二郎创办了伊卡天，这是人类汽车史上第一个完全把速度扔在一边，不比谁跑得快，只比谁的漂移更帅、更有观赏性的比赛。这项赛事的诞生，第一次将那些被正统赛车界视为精神小伙的走污们带进了正规的比赛场，让漂移这项地下运动直面阳光，成为了正规的赛车运动。不久后，电视节目 Best Motoring 开播，
土屋圭市成了常驻嘉宾。在节目录制过程中，导演为了节目效果，经常提一些变态要求，例如在弯道的某个指定地点起飘，角度要刚好对准摄像机，然后再紧插着护栏一滑而过。而土屋就像一台设定好程序的机器，每一次都能精准地完成任务。当时的摄影师曾这样评价他：在这个世界上，任何人都能驾驶专业的漂移车完成漂移，但只有土屋能驾驶一台原本不是为了漂移而设计的普通量产车，在镜头前完全按照导演的指令，分毫不差地完成漂移动作。这不是在开车，这简直就是神迹。90年代，随着山路漂移文化的风靡，一部以土屋圭市为原型的连载漫画《头文字 D》诞生了。讲述的是每天驾驶丰田 AE86 送豆腐的少年藤原拓海，用这台家用车在秋名山战胜那些强大的改装车与职业车手的故事。随后，为了不让这部动画片变成玄幻片，土屋圭市成为了头文字 D 动画的监制，甚至他还在第1季第23集中还亲自下场配音，演了一把他自己。不过，据他自己所说，他曾尝试过复刻藤原拓海的行为，用 AE86 载着一车豆腐进行漂移，但他尝试了很多次，没有一次是成功的。如果土屋圭市的故事就此结束，他最多也就是一个活在漫画与地下山路里的民间高手。但人生的编剧似乎觉得这样并不够刺激。1992年，漂移之父高桥国光创立了自己的车队 Team Kunimitsu。在为自己选择搭档时，他没有选择任何科班出身、履历完美的传统车手，而是选择了这位草根出身、曾被吊销赛车驾照的地下车手土屋圭市。随后，这对名义上的师徒第一次完成了合体，在全日本房车赛一路高歌猛进，登上了无数次领奖台。但这仅仅是个开始。90年代初，本田推出了中置后驱超跑 NSX， 为了向全世界证明东瀛法拉利的实力，决定参加勒芒24小时耐力赛。他们需要全日本最强也最懂后驱控车技术的车手，便招募了高桥国光与土屋圭市。1995年，高桥国光与土屋圭市正式站上了世界最顶级赛事的起跑线。不过，比赛还没开始，就遭遇了天崩开局。他们所驾驶的84号赛车排位赛时遭遇引擎起火，被迫从维修区最后一名发车。比赛刚刚开始，又遭遇变速箱漏油，返回了维修区。当他们修好车重返赛道时，已经掉到了全场的最后一名，落后大部队整整6圈。午夜时分，老天更是开了一个残酷的玩笑，突然下起了暴雨，能见度几乎为0，赛道变成了溜冰场。所有车手都如履薄冰，生怕多踩那么1毫米油门就会失控上墙。但有台车却是例外，在赛道上发明漂移技术的高桥国光与赶在全日本最凶险的山路上玩漂移的土屋圭市，根本不知道什么叫做湿滑。84号 NSX 如同一道红色闪电，在暴雨中一辆接一辆地反超那些级别更高、动力更强的赛车。第二天，方格旗挥起，比赛结束。84号本田 NSX 完成了从全场最后一名到组别冠军、全场第8名的惊天大逆转。然而，故事到这里并没有结束。1998年，丰田折戟勒芒后，1999年，他们带着升级后的 TS020 卷土重来。他们唯一的目标就是全场总冠军。为此，丰田派出了3台车的豪华阵容，而3号车是由土屋圭市、片山佑京、铃木敏夫组成的全日本车手阵容。原本这台3号车就是丰田为了保底而准备的，调教十分保守。但比赛刚刚过半，原本肩负夺冠重任的1号与2号赛车便因事故先后退赛，所有的重担
都落在了唯一幸存的3号车身上。此时，原本第8位发车的3号车正处于第5名的位置。随后，3位车手一起爆发，一路狂飙，不断刷新最快单圈纪录。到比赛结束前1小时，3号车已经一路追到了第2名，距离第1名的宝马 V12 LMR 只差不到1分钟。按照目前每圈比对方快6到8秒的时间算，到比赛结束轻松拿下冠军奖杯。然而，就在3号车准备发起最后冲击的时候，却突然遭遇爆胎，只能一瘸一拐地驶回维修区。当他们换好轮胎返回赛道的时候，已经失去了争夺全场总冠军的机会，只能遗憾地获得了全场第2名与 GTP 组别的冠军。虽然这是一座充满悲情意味的亚军奖杯，但这却是纯日本车手阵容在勒芒取得的最好成绩。土屋圭市，这位修理厂学徒出身，曾被吊销赛车执照的地下飙车仔，在这一刻，依靠着在顶级赛事惊艳的表现，赢得了正统赛车界与全世界职业车手的尊重。2003年，47岁的土屋圭市脱掉了标志性的绿色赛车服，回到了自己的车库。在那里，没有上百万的保时捷，没有数百万的法拉利，更没有上千万的布加迪，只有一台黑白相间、简单的不能再简单的丰田 AE86。从某种意义上说，如果你开的是台好车，你的驾驶技术反而会变差，因为现代赛车的 ABS 和各种复杂的电子控制系统会完美的保护好你，掩盖掉你的失误。但这台86不一样，开这辆车，你连一点点失误都不能犯，它会把你的缺点无限放大。它不是在保护你，它是在训练你。没有华丽的辞藻，没有宏大的叙事，只有简单质朴的语言。这就是永远的漂移之王，土屋圭市。